今天看到一段很棒的话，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能做到。他说，不要后悔对任何一个人好，哪怕是看错人，哪怕是被辜负，哪怕是撞南墙，因为你对他好，不代表他有多好，只是因为你很好。爱情里本来就没有什么胜负，勇敢付出的那个人就是赢家。买了就不要再对比价格，吃了也不要后悔，爱了就不要猜疑，散了也不要诋毁。所有的一切，只不过是在为自己的选择买单。有心者有所累，无心者无所谓。情出自愿，事过无悔，不负遇见，不谈亏欠。